那健康小单元要带大家聊聊的是这个话题，不知道大家呢会不会有鼻子痒的习惯呢？那这个时候有的人可能就会去动手抠一抠，但提醒大家啊，其实我刚刚做的这个动作呢真的是非常危险，因为呢有的时候不小心可能会隐藏细菌感染的危机。那我们就来看看这挖鼻孔的危机到底会有哪些呢？现在就有医生说啊，如果你不小心的话，挖伤鼻孔周围的这个毛囊啊，或者是黏膜，伤口就可能会引发感染。那如果你可能常常反复发炎感染的话，就会不断的打鼻涕，而且呢还会流鼻水。那虽然说这样的动作很不雅观，所以呢也有损人际关系。而且现在医师也说呢，如果清洁鼻腔的习惯，如果你过度频繁的话，可能呢你要小心，因为这有机会可能就是一种强迫症，就跟你压力大的时候啊，可能会咬指甲或是咬嘴唇的时候一样。所以呢，现在医师也说，如果你有习惯性挖鼻孔的话，有几个原因，包含有可能是过敏，或是鼻子发炎，或是有一些焦虑的情绪等等。但是常常挖鼻孔呢，也会引发感染。而且呢，这个鼻黏膜反复受伤就会开始发痒，你反而会越挖之后会越想挖。那手指头呢，有可能就会隐藏一些细菌嘛，所以你一直挖鼻孔的话，可能就会让细菌进入鼻腔里面，加重感染。而且也提醒大家呢，医师现在也说，包含你的双眼啊，正中央到鼻孔的这两侧有危险三角区的称号，如果细菌真的不小心进到了这个地方的话，可能就会蔓延到脑部，反而变成全脸肿胀。那有些很严重的个案呢，可能会因为手指头拉扯到鼻毛，进而引发这个鼻孔的毛囊发炎，严重的话可能会引发成蜂窝性组织炎，所以呢大家真的要小心。那如果真的啦忍不住，到底要怎么办呢？那也提醒大家有几个方法，包含呢你可以保持手部清洁，不要过度用力。那难清的鼻屎呢，你可以先用食盐水来做清洗，那软化之后呢再轻轻的移除就好了。那另外呢，如果你是在空气品质比较差的环境里面，你鼻子呢可以早上还有晚上各清理一次。那如果你是有过敏性鼻炎的朋友，常常因为鼻塞啊流鼻水感到困扰，是可以用洗鼻器的清洁脏污舒缓你的症状。那这些消息也提供给大家做参考了。